大概55年，我是第二代，我爸爸第一代开始创立这个永一机械厂。他一开始是生产高速抽水机，传统的抽水机就是比较噪音比较大，然后比较没有办法应付现在的需求。所以国外的产品是结合电子的东西来搭配，所以它的品质、它的噪音，然后它的性能也都加强很多，比较可以符合现代人的需求。上一代当然比较辛苦了，因为资讯的关系，没有网络这么发达，然后行销方面也没有做得那么好，所以都是挨家挨户去行销嘛，然后就是有需要的人才会比较被动了，需要的人才会来找我们。那我们自己去找的话，上一代也没有这种行销的手法，所以一定是比现在辛苦。就是我们不仅是一个品牌，我们从规划设计，然后到安装，我们都可以一手包办。一般我们都是以产品的特色，然后以解决客人的需求为原则。我会建议客人是选择他应该比较适当的产品，然后解决他的困扰比较为前提。他跟现在市场上不同的就是他也有自吸能力。一般现在抽自来水也是很怕抽到水量不足的时候，管径里面空气太多，然后以至于水送不上去的困扰。所以它这一台也可以解决现在目前很多客户的困扰的需求。就是当你选择泵浦的时候，不要以价格为优先，应该是考虑客人的需求跟现场的需求，然后要选择有特色的东西，比如说像这种自吸棒结合电子式的加压机，就是可以解决很多困扰。